做这啊，做拢安尼破，安尼打，安尼伊就，安尼打者打者。我想说，那天我跟那个林毅儒科长到那个文正公园的时阵，跟义进公园的时候，他说好像我们在年底所有这个游乐器材拢全部完吗？就是过去的。是不合格，检验不合格的。所谓检验不合格是旧的拢不合格，还是干那换一台换一台啊？不，整个汰换，这个整个汰换修了。那你的意思啊，吼，就是讲咱台南市目前啊，从这旧型的，拢要换新的。那在这里我请求，如果是这样子的计划了，吼，局长，我用新的特色公园跟共荣市的游记去做参考啦，吼，旧型的。是咱要换照这旧型，还是搁有新的创新的想法？还是罐头，就是、还是罐头式的，是，还是这种模式的。但是还是会有一点点创意，但是没有到特这么有特色，因为到特色游具。好，那我的意思，我要了解讲，安尼到年底时，台南一只旧型二十几档的，拢会全部换掉就对了。对。那我希望能够赶快完整，在年底嘛，哈。好，那你既然请坐哈。那科长，科长你请坐，下一页。局长，我有一点哦，我看足侪议员，包括我应该得到的民意啦、民众的反应啦，咱的 LED 汰换的计划啦吼，应该做一个通盘检测啦。大家我讲路顶愈换愈暗啦，甚至那个我有去看，不过我们的科长陶毅也很用心的，有跟我到暗时七点才看哦，但是。伊讲诶，因帮有换暗，伊讲因囡仔嘛，甲反映讲哦，爸爸，我们的路灯怎么越来越暗了？可是他说适应期一摆摆得好，结果我问只个那个民众，佮你就讲还是一样，大家嘛开始讲你就阮的路换路暗。那我知道我们现在已经哦，像我22万的路灯，即马佫有剩10万，安尼你是要继续安尼落，还是讲有改变？这个当初大概换了15万盏，15万盏，但是因为上次最主要是淘汰水银灯，水银灯没有那么亮，所以换了以后大家都没比较没有感觉说，说啊亮立刻暗。现在因为是纳气灯哦，纳气灯本来就很亮，对，LED灯它的那个有那个，你是讲伊的浮眼幅度无遐大？无遐大啦，其实也是真光啦，哦，无呢，就是说，确实吼、距离很长。林局长，局长，是安尼啦。我要问的，就是讲哦，这个计划到现在，你讲哇，15盏了，未来还是这样子走下去吗？因为大家换大真多啊。我们现在9万盏换完，大概就全市24。对呀、啊。即马有可能就是你新的重划区内底拢50公尺的一趴嘛，一趴电话敢对？跟议座报告哈，目前大概是30到40公尺就一盏，那巷弄的部分可能当初就是间距会比较宽，好了好了。然后另就是议座你反映的现象，我们后续会就是会再去现场会勘，然后是不是调整杆距增设再增设立杆这样子。OK 好，局长，我想这种的反应是跟我啦哈，所以这一点呢，我们做出一个天花通盘检测一下，来下一页哈，局长。你看咱的柏油路啦，这立德11路啦，虽换过两工啦，李主任、李明就是敲电话来，内愈换愈歹啦。这我调到伊就调到哦。你看那个，你甲看迄个是迄路啊路，你啊如果即阵你看到即个路，你有啥安感的感想？这是柏油路。大马家，迄是大马家。你阵你看是啥物吗？迄路面的大马家。用相片翕近的变安尼，今仔日恐吓门啊，在这种情形，这敢有诚信的？会担啊个？咱的品质就有问题呢。既然你有看到，伊答对。来，林志颖。那个花园哦，这一件哦，是因为哦，我们做完后来是自来水，接着有去拆挖做一些处理。哪有自来水？那个，那是品质问题啦。